顶级前锋蹉跎之后会成什么样子？可以看看他的故事。他曾上演千禧年后意甲最快帽子戏法，先终结布冯纪录，再追平舍瓦纪录，被誉为意大利最擅长倒钩的男人，更被自家球队老板标价1亿。然而一次转会失败就是永远无缘豪门，此后等待他的是与俱乐部2败俱伤和长达1年的进球荒。这个愿意在裁判响哨后示意对手刚才没犯规的前锋是位真正的好人，但好人却没有达到他应有的高度。还记得红贝贝贝罗蒂吗？随着第3场就重伤，31岁的贝罗蒂赛季基本结束了。10年前的意甲赛场，一口气从涌现了4位意大利90后贝字开头的新锐，分别是效力 AC 米兰绰号毛贝贝的贝尔托拉奇，在佛罗伦萨绰号紫贝贝的贝尔纳代斯基，在萨索洛绰号绿贝贝的贝拉尔迪，以及效力都灵绰号红贝贝的贝罗蒂。4贝贝曾被认为是未来意大利国家队的希望，尽管后3人德国蓝衣军团拿到了欧洲杯冠军，但基本都没有达到球迷期待的高度。而这其中当时表现最好的正是红贝贝贝罗蒂。作为一个擅长正面面对后卫进攻、可边可中的前锋，巅峰期贝罗蒂是真正的比他高的没他快，比他快的没他壮，而且大部分进球都观赏性极强。21岁才踢上意甲的红贝贝，首个顶级联赛赛季就代表都灵终结了布冯974分钟意甲最长不失球纪录。而16-17赛季，贝罗蒂迎来大爆发，联赛暴风周雨一般收入26球，面对帕罗莫仅用17分钟的戴帽。考虑到都灵联赛中游的实力，以及贝罗蒂成为2届赛季收复金科以来千禧年后第2位在意甲进球数超过24球的 U23 球员，红贝贝这个铜靴含金量十足。贝罗蒂的崛起让只想卖人赚钱的都灵看到了一个坑榜一大哥的机会。2017年夏天， AC 米兰曾2次报价已经开始作为意大利锋线主力位置，甚至从小还是米兰球迷的贝罗蒂，米兰中国行期间球迷还高呼贝罗蒂的名字。据说第2次报价更是从5700万欧涨到了7000万欧。其实无论哪个报价都很有诚意，毕竟当时贝罗蒂的身价只有4000万欧。不过都灵吃准红黑军团缺前锋，竟然给贝罗蒂标出了震动欧洲的1亿欧元。最终红贝贝还是没能变成红黑贝贝，而那年米兰花费4000万欧引进的前锋是第2年意甲只有2球进账的安德烈席尔瓦。后来我们得知，面对红黑军团的邀约，老实人贝罗蒂拒绝做出出格行为，没吹风更没罢训，他也希望为都灵留下一笔转会费。然而对于红贝贝和都灵，再也没有豪门开出过如此有诚意的报价。此后的贝罗蒂戴上了都灵队长袖标，连续4个赛季进球上双，无数次以倒钩的方式斩获当轮最佳进球，但常年的冲刺和对抗却让他的膝盖开始时不时出问题，而他的进攻风格则限制了对他有意向的球队。贝罗蒂是一个需要空间才能创造进球的前锋，他的威胁更多来源于反击时或者与对手绞杀时，相反阵地战和禁区里攻坚能力却一直很一般，这对于需要更多压着对手打的强队而言，吸引力就相当有限了。到了失去速度的年龄后，贝罗蒂在28岁就开始下滑。2021年，尽管红贝贝欧洲杯颗粒无收，决赛还罚丢了点球，但能和蓝衣军团登顶欧洲依然是值得开心的事儿。但那似乎就是他最后的高光了。21-22赛季，肌肉和膝盖伤病让红贝贝缺席了一半场次，然而都灵却给他们的队长开出了一份降薪 30% 的合同。失望至极的贝罗蒂最终拒绝续约，反正都要降薪，他想要换个环境。最终贝罗蒂自由身投奔了罗马和穆里尼奥，那里还有他巴罗莫时期的老友迪巴拉。然而2到3赛季对贝罗蒂却堪称他生涯的最低谷，尽管欧联杯里他打进6球，然而意甲却交出了33场0球的成绩。虽然下个赛季他首轮就梅开二度，但随着包汤小王子卢卡库进队，贝罗蒂再次沦为替补。从那时开始，罗马、佛罗伦萨、科莫和本菲卡，贝罗蒂无论去哪儿都只能算偶有闪光，比赛也打打停停。但当他连葡超都没法横着走，代表本菲卡只留下了24场4球的尴尬数据后，明眼人都看得出他的下滑非常严重了。其实新赛季对于刚刚加盟卡里亚里的红贝贝来说本有个不错的开局，他在第2场就梅开二度，然而就在第3场，贝罗蒂遭遇了 ACL 重伤，赛季大概率报销。贝罗蒂是一个真正的好人，他不仅会告诉裁判对手没有犯规，更从没有任何负面新闻，不会花天酒地，更不会闹转会索要高薪，反而在都灵一直勤勤恳恳比赛，认认真真踢球，教练让他干嘛他就干嘛，回撤、策应、做球他都干得很好。然而一次选择时的犹豫，就让他蹉跎成了中期生涯都没有俱乐部冠军，没有踢过欧冠正赛，更无缘豪门的二流球星。正所谓风险自担者落子不易，贝罗蒂不是那种一个人打爆整条防线的超巨，更像个优秀、勤奋、努力的普通人。面对唯一一次可能改变命运的机会，优柔寡断、犹豫不决，没有表达，顺其自然，看似是三思而后行，但谨慎之后就失去了鲤鱼跃龙门的机会。
豪门的曝光量和中下游球队可完全不是一个量级，而努力工作和队长秀标也换不来贝罗蒂更多的试错成本，反而是重伤之后等来了降薪走人2选1。不仅豪门变成了水中月，过去5个赛季只有1次进球上双后，红贝贝大概率要泯然众人。这才是很多普通人的宿命，写字楼如青楼，不准楼里见白头，球场又何尝不是呢？